你不要抓他。那个啥。等一下，你别抓。你说我别抓吗？对，你先别抓。他可凶了。太凶了吧这个。听话一点。听话了。嗯？行吗？好，别。听话了。嗯？行吗？写。哭了，别哭了，打针了。哎呀，还有狼。来，要不然咱打针儿去了，要不然上做手术的打针儿了啊。